他人小鬼大，天马行空。人小鬼大，给他一个支点，他不撬地球，专撬你的笑点。作为餐厅最强的输出的他，规则更是输出欢乐。人家拍上班记，他拍的是挨打记。你是我们的开心果，恭喜时光团宠获得者周深。祝周深内心丰盈者用开心抵御岁月漫长。周深和品冠老师再相逢，昨日品冠在北京某录音室偶遇周深，两人好久不见，还记得他们曾在2019年品冠的北京演唱会上合唱过《雨过天晴》。周深。谢谢观众。哎，周深你好。大家好，我是周深。热烈掌声给周深。谢谢。哇，很荣幸有这个机会来到关哥的演唱会。谢。哎呦，今天我们还穿的有点像。突然莫名其妙就搭成了一对。对，我其实我本来不知道你穿什么。啊。对，但是你知道。对，我知道你穿什么。你知道我穿什么，所以特别配合我。对。但是我配合你，因为。我们其实属于不同年代的啊，就是，哎，但是也不能这么说。但我觉得，我想请教冠哥一个问题，就是怎么做到这么多年，虽然这几个字不太好听，这么多年嗓音还是可以这么的保持跟之前一样。千万不要这么说。我第一次听他唱歌的时候，其实在那个我们开始参加那个蒙面唱将，对，那时候还有一个王松版，但是我第一次听你唱歌的时候，我就说，啊，天啊，这个这样的一个声音，然后我那时候就想说，如果哈，就是因为现在医疗很发达，医疗，就是说这个医疗界，就是说如果允许每个人都可以租借自己的身体的器官，对，我非常非常希望能够租借周深的嗓音啊，对，因为谢，我的声音就是少了那么一点的那种高音的细腻度。您说您的声音还不细腻。我声音，我觉得我是我可能比较多的中低音，对，我一直很羡慕那种声音这么高的。没有啊，因为我一直都是听到您的第一首歌，真的是很久之前，然后我就听的是。讲话小心一点。是多久以前？对不起，就是大概昨天。对，我就会觉得声音怎么会这么的清亮、透亮，这么温暖。谢谢。而且我特别羡慕您的是，就是我今天其实台下也有几个我的朋友。他们跟我说的是周深的粉丝朋友，对不对？在现场是真的是您的歌迷。他说的是，你知道吗？我喜欢了品冠哥，喜欢了20年。哇，我觉得我就很羡慕会有这样，就是能够一直用作品去吸引到别人注意的歌手。我觉得您绝对是我的奋斗的榜样。真的我觉得特别羡慕周深，因为你好多首歌其实在很多的这些音乐那个排行榜上，也音乐平台榜上都取得非常非常好的成绩。我离您的高度还是太远了。没有，就有机会的话，真的很希望能够合作。好，对，因为有机会希望能够合作。但我们说到我们是合作这首歌的时候，其实我光抓那个调，其实还蛮难的哈。嗯，因为我的调可能有点太低，你的有点太高。我对，要么就是我太高。其实他的调就比女神还要高的一个调，高一点，比女神还要高。对，所以好，那我就要不就是降几度或者是高几度来唱你的歌。要我也可以给您多唱合唱，总是希望以后有机会想跟您合作，希望有更多的机会。希望有更多的机会。谢谢给周深，谢谢，接下来也把舞台交给周深。谢谢光哥。都是心灵和歌声干净清澈的人呢。品冠期待与天籁周深再合作，我们也期待二人能够再次合作。春天来了，万物复苏，是迎接新歌的好时节。周深新歌《芽》上线了，这首是综艺《种地吧少年》篇主题曲，歌曲传递着蓬勃生命力，充满希望的种子。周深温暖的歌声唱出了春天欣欣笑容的美景，唱出了希望和力量。我想我有一朵梦的花，种下它等新芽，我想我会用心守护它等春夏会长大，我会抵过冬霜侵蚀它的枝桠，我会填平黑夜和暗涌，等着太阳。
躯壳长成新的模样，长吧，像树一样触碰天堂，勇敢的坚定的拥抱世界的晴朗。周深太厉害了，周深唱了海底游的，天上飞的，如今又唱了土里长的，他还唱过地球之外的，他要唱遍万物呀。929音乐仓库里又多了一个新歌宝宝，可喜可贺。另外，周深舞台被广电总局官微宣传点赞，热度一路狂飙。在时光音乐会二田震专场中，周深演绎了田震的经典老歌水姻缘，赋予了这首歌不同的生命力。老歌新唱在保留原曲精华的前提之下，增添了很多新鲜的元素，唱出了独属自己的味道。两种截然不同的演唱风格让很多观众喜欢上了这首水姻缘，这就是实力派唱将的魅力。节目已经播出，热度一路狂飙，甚至节目播出当晚，国家广电总局电信中心官方微博就对周深演绎的水姻缘进行了宣传和点赞，说周深演绎出了执着与不悔，抒发出一种坦荡释然的心境，听着这首歌仿佛置身小溪边，嗅着青草清新的香气，清新又安宁，执着不悔，坦荡释然，清新安宁，简单的两句话却对周深的演绎给予了几乎完美的诠释和肯定。而微博话题周深水姻缘在节目播出第二天，单日阅读量高达近260万，这热度不可谓不高呀。从偏远小山村到春晚大舞台，从抚慰人心的治愈之声到大气蓬勃的时代之声，为祖国而歌，为时代而唱。周深一路走来不断打破质疑，积极向上，用歌声传递爱与温暖，用坚持谱写音乐初心。2022年是收获的一年，也是不断前行的一年。期待周深在时光音乐会二最后一期收官夜的精彩舞台，周深将演唱大鱼，势必能掀起全网的热议讨论，大家记得不要错过哦。